又来到了西安火车站，今天早上坐乘232去铜川。乘232次早上从安康7点36分始发，一路经过西安、阎良、富平、庄里、耀州，中午11点57分到达铜川东站。从西安到铜川需要2小时07分，票价28。现在进站，去铜川吃碗咸汤面。整个市常住人口60多万，这边属于能源枯竭型城市。过去产煤是陕西的第2大城市，过去现在人口很少。它是药王宋思邈的故乡。还有这个火车站好看，和三原线、富平线那个差不多。老城区新城距离这边挺远的，在一个山沟里面，城区非常非常的复古，但是很好看。这个车站它很有个性，比三原还有富平那个车站要大些。铜川火车站旧址，这是啥时候的？看一下。哦，1938年的。这边包括铜川车站、铜川南站。铜川明年就通上高铁了，西安到延安段。铜川的王邑区，新区在耀州区那边。到这边可以逛一下成鲁古镇。也可以去耀州窑博物馆看看。铜川市的标志1958，上面站的是煤矿工人，现在煤已经枯竭了。铜川客运总站。一个月6、7千块钱的工资，哎，你再有一个可来了。到了耀县，现在是耀州区，去吃咸汤面。这边有几家咸汤面，
招牌不一样。耀县不光有咸汤面，还有窝窝面，手工搓搓。咸汤面。哦，辣椒韭菜都可以了。你加了油白豆腐。耀县的咸汤面，大份7块，加了点那个豆腐1块钱。这是油炸的，这是白豆腐，原味的。哇，这一碗上面是韭菜。咸汤面就是咸的。过去人没有啥油水吧，全靠这个咸味儿，都是起力活。哇，这一碗。老豆腐，油炸豆腐，这个加1块钱的豆腐，还有豆干，哎呀，量挺大的这一碗。小碗6块，大碗7块。哇，这面好吃啊！前面有卖油茶的，买点油茶吃。在这家买了点油茶，这个油茶和咱们那边不一样，它是那个饼子一样，看见没有？就像个饼一样，它不是那个粉末的，需要冲的时候掰一点。这个属于固化的状态。它这个是用那个植物油啊那些做成的，上面有那个牛油，还有驴油、芝麻、花生仁那些。各种糖，太多了。陕西的特产。耀州的雪花糖。好了，各位，到了耀州高速客运站了，铜川之行也结束了，吃了一碗咸汤面，挺好吃的。咱们下个视频见吧。